牧师，有些信徒总是感觉读不懂圣经，也读不出滋味，是不是读了神学才能读懂圣经呢？那不一定，如果是这样的话，只有神学生能够读圣经了。那么神学是好的，神学能够叫人在考究圣经方面啊，得着有些知识学术，甚至能够认别错误的教导。但是我这么说吧，哈，你知道什么是错的，不代表你能够领会什么是对的。那神的话是生命，是生命之道，所以理性方面来认识呢，还是不够的，一定要结合我们心灵的感悟。提摩太后书三章是这么说，那神的话是神所默示的，那正确的意思是，就是说，这神的话是神的气息里面讲出来的话，有那个生命力的，这里面有永恒性的真理，绝对不改变的真理，还有能够亲自教导读者，使人学义归正人的，那方面的声音指教，所以。一个人读神的话的时候呢，不但是在理性方面要认识，也要结合心灵的感悟，所以在心灵方面也要确认。那牧师能不能在读经方面给我们一些指点？那好啊，那读经方面我给你们基本上三个秘诀吧啊。那第一，首先我们读圣经的时候呢，我们一定要知道，圣经虽然有不同的作者、不同的书本，那有记载的角度也不一样，但是圣经是没有互相矛盾的，从第一本到第66本，创世纪到启示录，都有一个中心信息，圣经不是单单讲神给人一个律法，神教人怎么做，一些历史，有一些人物，也不是单单讲一个道德的东西，圣经的有一个中心信息。就是讲基督，就是讲基督所带来的救赎。对，所以呢，在读圣经的时候呢，就全本圣经里面先有一个基督救赎，或者我们可以说十字架为中心啊，神死而复活的信息为中心，这是从创世纪到启示录都有的信息。神来救赎人，对不对？救赎我们的灵魂，我们的主耶稣要再临啊。就是我们的身体，所以在这个方面的信息是，信徒先读的时候呢，要知道这位上帝是我的上帝，我是他的子民，他来救赎我，所以这方面的切据先要得着，来领受圣经的每一句话。那第二方面，我们读圣经的时候，我们需要得感动。那么一讲到感动，大家都很喜欢，但是我发现信徒。读经的有一个错误，就是首先是先以得感动来进入经文里面，那这样的话会犯上一个很严重的毛病，就是他一翻开圣经读的时候，他是以得自己要得的感动，他是领悟自己的意思，所以虽然我们需要得感动，但是不是以感动出发的。当然，圣经是无限的那神的话也是灵，能够在各种的环境能够感动我们、指示我们。但是我们在读圣经的时候，首要最健康、最准确的读经法，是先要掌握。当这个使徒们他们得到启示，把这个启示写出来的时候的那个字眼、那个字句，在他们心中的意思是什么？所以在这方面，我们就会发现有时候。一个书卷要查考的时候的那个背景稍微有一些字眼比较难解释的时候呢，那原文是什么意思？那这个是客观的要认识那学术方面，有些人就读神学，然后知道怎么考究，但是还有一样非常重要的东西，除了这个，还要在心灵确认那个的意思是什么？这个方面就比较难了。那什么叫在心灵里面要确认神的话呢？那比如说，圣经这样说了你们不要随从肉体的情欲。那情欲是什么？用心灵来领会情欲是什么。然后圣经说，你们要致死身体的恶行。那什么叫致死？用心灵来领会致死的意思。保罗说，我们当指着主夸口，夸口是什么？难道是
口头上的一个宣告而已吗？那如果我们用心灵确认的话，这个夸口不但是这个嘴巴这样的宣告而已，也必定是在心灵里面回复了唯独基督的一个生命，唯独基督的一个生活，单单依靠基督，所以只有夸耀他，只有传扬他，这个意思了。那保罗说无论像什么人我都欠他们的债，这个欠债是什么意思呢？不要单单就你有字眼要查考，那这个欠债之心是什么？要从心灵里面确认，从心灵里面领悟。一个欠债之心就是为着福音的缘故能够付出一切，牺牲一切然后做了一切还是把荣耀归给主的欠债。其实这是用人的心灵来确认来领悟的。那常常以学术性来考究圣经的人呢、就不动他们的心性，所以他们在心灵领悟神的话非常的弱，所以讲到讲出来的时候呢就枯燥乏味了所以这是一点这是所以第一中心信息基督救赎。那第二一定要学术方面叫认识清楚那理性方面，但是还有心灵方面也要确认。那第三方面呢，我就发现了神的话是要行出来的，绝对要行出来。当我们行出来的时候才能进到更深层的认识神的话。很多人就在研究室里面这样研究神的话，但是他们不行出来怎么传福音，怎么爱人怎么面对苦难怎么跟你不喜欢的人相处，在教会生活肢体生活当中怎么彼此相爱，他们软弱的时候我们怎么怜悯旁边的人，这是要行出来的。神说但圣灵降临在你们身上，你们就必得着能力，不要把这福音传到地极，为我做见证。你比如说当圣经这样讲的时候呢圣灵的能力临到我们。什么叫圣灵的能力？那很多人我们讲到圣灵的时候呀，圣灵论什么三位一体圣灵论，这些可以考究。那圣灵的能力是什么是智慧方面呢、胆量方面呢、恩赐方面呢、各种方面呢，就是来认识圣灵的能力，没有错。但是我发现你要最清楚的领悟神的话是你自己要行出来，你自己到现场去跟罪人在一起向你旁边的人做见证传福音甚至你在各样的生活当中百般的试炼当中，你怎么跨越自己的有限然后为主做见证，这个当中呢无限的能力扶持你，无限的智慧指教你那个时候你胆怯的生命呢变成有胆量的生命你的心灵里面生出那个你爱神爱子民也在乎神的荣耀的那个的心境，你就会知道这就是圣灵的能力了。所以人的言语讲不出来但是人要去行，行当中才会更深层的认识那神的话是怎样，那神的话认识了之后然后结合在一起每一本书卷每一个人物所讲的都没有矛盾，他们都在他们的时代他们的现场个别经历了这位活生生的上帝，所以这样的认识神也这样的读圣经才能经历那又真又活的神的话。